来看总统大选相关的消息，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竞选办公室今日公布竞选识别系统，红海创办人郭台铭拍算要独立参选的风声一直拢有，即马佫风声讲要锁定前高雄市长韩国瑜的太太李嘉芬来作为副手的人选。1、2、3。真大字的字控字数，加做竞选的 logo。强调字控字数是关键的一年，会决定国家的命运，是战争也是和平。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早起公布竞选识别系统，包括 logo、slogan 甲竞选的细项名。未来的台湾是否能够远离战争呢？能够台海和平呢？2024是关键的一年，未来台湾人民是不是能够安居乐业、经济繁荣？台湾再出发也是关键的一年。不过，那亚到大拢也无通整合，而且嘛一直有风声讲，红海创办人郭台铭可能独立参选。最近伊嘛持续咧走基站，行程是排甲真满。超过伫咧人面册铺文，阁讲希望马祖保庇两岸和平，而且嘛传出郭台铭暗算要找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因牵手李嘉芬来做副手。我没有评论我们都会团结所有的力量，努力的往前走，让做得不好的民进党下架。针对民进党赖清德以总统特使身份出访巴拉圭，公开甲驻美代表萧美琴做伙翕相的相片，嘛引发大小批讨论。侯友宜是表示，副手会伫咧适当的时机向大家说明甲报告。也拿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哲早起是无公开行程。记者综合报道。